好，请问你叫啥物名？小米玉。安尼，阮来看你第一幅图画啥物物件，好无？好，这放风吹啊。我做囡仔吼，足爱放风吹的。做囡仔时代啊，足爱放。风吹拢家己做吗？这风吹毋是啊，一般拢是迄个爸母互咱的，要互咱佚佗的。所以就是有专门咧做风吹的迄落师傅啦，吼。你较早拢会去倒放风吹？拢去远啊，较早拢去，伫远的遐放风吹为什么你足爱放风吹？都看安尼咧飞足舒适的，你这个天空画偌久？天空画无共款吼，无。靠这一年敢爱画足久的？袂啦，袂啦，你真爱画图吼？好，看起来真有耐心的哦。好，来，阮来看第二幅图吼。来，第二幅图你画啥？画这牛吼，含牛仔囝啦，两只吼，人这牵牛出来食草，牛仔囝伫边啊安尼，较早敢有看过牛，还是饲过牛？阮有饲过牛，我拢会牵牛出来食草安尼，做囡仔的时阵啦。牛敢好照顾？迄赤牛啊吼，足恐怖的哦。有赤牛啊吼，伊足册人穿红衫啦。我迄阵做囡仔毋穿红衫，牵牛去。赤牛啊吼，我看到我，一直甲肉，我惊到要死，一直走，一直走，尾跋倒，迄只牛看我跋倒，伊嘛无入过，伊就安尼休困，甲片的安尼。做细汉的。惊到要死，直走啊无法度好走安，拍落去，伊无炸过，伊讲伊嘛休困，甲片的安尼。迄摆是足惊的。印象足深刻的啦，对啦。好，来，若风吹这幅图，号一个名，你要号啥？是放风，做囡仔时阵吼，迄阵拢嘛时间足爱遐放风吹安尼，我袂晓要学啥物。号做细汉的记忆，细汉的风吹记忆。啊。好，安尼就会当啊。